当当当当，红烧肉啊，姐妹们，昨天没吃够，我又整了一点。今天买的带皮的，我们这带皮的包买，我是买的冷冻的。Hello， 姐妹们，我又来了，带皮的，今天做的，好成功。就是有烧许许的咸，妈都炖进去味了。这是块太小了，妈，好香啊，姐妹们，太好了，我最喜欢可爱的小动物。一点也不油，糯滋糯滋滋。我整了盒米饭，我又回来了。今天做的妈太成功了，炒糖色也炒得刚刚好，一点都不会说炒火大了，炒得带糊味儿。他妈，我都好久没做这么成功了。昨天是压的，所以是烂糊，但是味道是比不上这种炖出来的。这种费时间，你看着锅。他妈，太好了，姐妹们。妈，鸡蛋跟五花肉太搭配了，简直就是神仙眷侣。